Our call to worship reading for today is from Psalm 47. To the choir master, a psalm of the sons of Korah. Clap your hands, all peoples. Shout to God with loud songs of joy. For the Lord, the Most High, is to be feared, a great king over all the earth. He subdued peoples under us and nations under our feet. He chose our heritage for us, the pride of Jacob whom he loves. God has gone up with a shout, the Lord with the sound of a trumpet. Sing praises to God, sing praises. Sing praises to our King, sing praises. For God is the King of all the earth. Sing praises with a psalm. God reigns over the nations. God sits on his holy throne. The princes of the peoples gather as the people of the God of Abraham. For the shields of the earth belong to God. He is highly exalted. The psalm gives us a great picture of God as a king, not just our king, but the king of the whole world. As Christians, that's reason to celebrate, for we belong to the ruler of the universe, who has chosen to redeem us through his Son, Jesus Christ. Knowing all of this, let us all come and sing and worship our God together today.
주와 과의 생각 못 잊지 줄로 각복회 주의 지우디시과심 소알과 각보 라이경바이디 디시과에라용돈바이 얼른덕덕상혹디디 지우디시과심 소알과 각보 라이경바이디 주와 과의 심각 못 잊지 줄로 각복회 주의 지우디시과심 소알과 각보 라이경바이디 디시과에라용돈바이 월령덕덕강혹디디 지우디시과심 소알과 겉보 라이경바이디 주와과의 생각 못 잊지 줄로 각복회 주의 지우디시과심 소알과 각보 라이경바이디 디시과에라용돈바이 월령덕덕강혹디디 지우디시과심 소알과 각보 라이경바이디 在上帝家大恩惠，为何是落寡？经过比比小看的人，何我甲比君话？独独我在所信的救主，啊，在甲好伊为弟弟报仇。为保守所教予伊的，为保守直到现在，会知耶稣救我的恩，怎样入我心内，怎样对心圣经的话，心话平安自在。独独我知所信的救主，啊，知教予伊为弟弟保守，为保守所教予伊的，为保守直到现在，会知深深知影感动，予我深知个性。接受福音吧，主耶稣，可以我心圣洁。独独我知所信的救主，啊，知教予伊为弟弟保守，为保守所教予伊的，为保守直到现在。在将来为我安排，也好也歹，皆有。
siyang tingsun asi loko tit kau tiaw kieng wacu tok wat sai so sine kiu cu atsai kau hoi we titi po siu we po siu so kau hoi we po siu tit kau hiti Xia xi zu be ko lai zai ta jin wei kang jin kan cai dio ge xi im sua ko a xi kong tiong guan dian dok dok kwa cai su xi ne qiu zu a zai ka ho yi wei ti ti po xiu wei po xiu so kao ho yi wei po xiu ti kao he ti zu a zu xin dong mo tang bi li ti zu wei a bo tang bi yin wei ni xi wei de xiong de ni xi chong zuo wu diu man mi e zu zai zu a ni suo zuo e man min nong mei lai jing bai li yin a mei lai ying yao li e mia xi e阮原是你手所做诶诶工作，为着是要加线来应邀你诶生存命，因为你伟大，兼且行了奇妙诶代志，阮逐日诶需要，阮逐日所得的恩典，主啊，是何等诶奇妙，何等诶福分！伫阮未久之前，你已经为阮备办了一切。加得阮的需要，加得阮上好做的想事，做阮感谢阿罗哩，唯独你是阮的上帝。耶和华，求你将你的道指教我，我要照你的真理来行。祈求你托阮大家有通谦卑，得着圣灵的加持引带，托阮大家有通伫你的真理内面无偏离，托阮大家一生有通。应邀你，求你托阮有通专心敬畏你的名，托阮逐日搁较逐日一日比一日搁较亲近你，一日比一日搁较明白你，一日比一日搁较有法通了解你。主啊，你是我的上帝，我要一心称赞你，我要应邀你的名直到永远。我按你赞美基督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尊名，心静所愿。哥林多前书六章十二节到第十七节，凡事我拢通行，但毋是拢都有益处。凡事我拢通行，但是无论倒一件，我拢无受伊的限制。食面是为着腹肚，腹肚是为着食面。但是上帝要让这两项拢废去。身躯毋是为淫乱，乃是为主，主也是为了身躯。而且上帝已经叫主复活，也要用家己的能力叫咱复活。假毋知恁的身躯是基督的肢体吗？我会做将基督的肢体做为充饥的肢体吗？绝对袂做。假毋知甲充饥联合的，就是甲伊正做一体吗？因为主讲。两人要成做一体，但是甲主联合的，就是甲主成做一个灵。我真欢喜啊！咱青山中华基督教会，我通邀请我来遮，跟咱参加分享。我在一个月是二月咯，啊，咱真侪教会拢在讲关于到听的代志。等麦牧师敲电话，等我通知我说，我一个一个月要叫咱大家分享一个题目的时阵，我就问个人啊，叫我，个人啊，我
真实的吗？今日我真欢喜说，咱伫遮，你叫咱大家分享的时候，我相信上帝要今仔叫咱讲话，要特别关于这个圣的代志哦，啊，分享在咱大在座。所以伫遮啊，我都跟麦牧师讲，麦牧师应该是着你来讲啊，还是麦牧师无你来讲就好。所以你若是感觉说，我叫你我所讲的，要分享你感觉无好势，你赶紧我去找 Pastor Mike。我已经伫这个Victory Green Hills 已经13年了，咱应该是厝边吼，还是最近上帝引带我带我刷去 Victory 的玛加地了。所以一只我才发现一项，无管你去到倒一个所在，无管到倒落，这个圣的代志，佮吼真少人来讲。所以因为安尼，我伫一只啊，非常的欢迎，说要将这个题目特别交咱大家分享，因为上帝有特别的信息要交咱讲。因为我相信说，咱伫遐特别这个题目的时阵，咱就有应该就有一个叫做敬虔以基督为中心的健康的交谈，特别关于到这个圣的代志。所以今仔日我问咱大家，有法通伫遮啊来分享，来参加学习这个题目。咱这个时阵阿头参加基督。Let's all bow down our heads and pray. Lord, thank you for this time. Lord, we ask that you would speak to us. Lord, I know even though this is just online, we pray that the word of God would come alive in our hearts, that it would affect marriages, relationships, and even our worldview when it comes to the topic of sex. Lord, I pray that as a church, Lord, we would learn how to deal with certain issues that our culture has already been practicing and been celebrating. And Lord, we pray, God, that today we would embrace a biblical worldview of sex. In Jesus' name we pray. Amen. Today, I want to share with you what is the sex.特别开始的时候，要等你看一张相哦。这个相就是阮家庭的啊、我太太是达米，有四个囡仔。这张相是被疫情以前先翕的咯。啊，这礼拜是阮婚姻的周年。啊，特别我这礼拜也要讲到啊这个圣的代志。我真感谢主，所以我有一个真听主敬虔的福音人，伊毋是孤单伫遐。看过跩囡仔，也特别阁看过我，啊，伫遐真非常的听主。我因为伊，我感谢主。所以我想问说，咱跩在座伫遮咧看的，我单身还是有婚的咯？伫遐有法通有一款的家庭？所以你的家庭问说有法通说伫遮，你的配偶是一个听主的、敬虔的，伫遐参加你来服侍主。但是咱未开始讲到家庭的时阵，咱就开始讲到性的代志。上帝对性伊的设计是啥物呢？你才无真侪教会真可惜的，无人爱讲这个题目。这个题目呢，对人来讲是传统禁止的，在传统里面无人爱讲的。但是呢，啊，你就知，现在咱咧看影戏、看视频，啊是看 Netflix 叫做网飙这个故事的时阵，咱看影戏的时阵，看真侪项，你会看到说，无一出影戏无有一个色情的代志出来。你再甚至已经有人讲咯，因需要每一出影戏拢着有一款的，让大家人拢着搬跩色情的代志。而是将真惊人诶，真惊奇诶，当人真怪异诶，就是讲说，世界咧讲到性诶代志诶时阵，咱教会本来是一个主导诶专家，但是咱并唔敢来讲，唔敢来提。而且话咱讲，讲说性是上帝所创造诶，啊，等青人团结上了听到，伫外书工顶也听到，也讲到咯。咱知影，讲说上帝创造性，性是上帝创造诶。但是咱伫遮，咱即款的对谈对话，永远无法通深入。即伫遮，咱要开始的时阵，咱要来看看上帝怎啊设立、创造、设计这个性的代志。所以你看，伫创世纪第二章的时阵，真明显的上帝已经带人看到了，看上帝怎啊创造人，人的基础是啥物，伊已经真明显的了。伊特别讲说，讲到性伫咱人生内面，做人的啥物有啥物关系？的重要性，你来看，在创世纪第二章第24节，伊就安尼讲咯。伊讲，因为安尼人要离开父母，甲妻子联合，两个人成做一体。迄个时阵，夫妇两个人赤身裸体，并无减少。你注意看，伊讲无，并无减少。你看到，当上帝创造人的时阵，创造人的时阵，创造男的叫女的时阵，因做出来了是赤身裸体，但是因无会减少。
你看到吼，伊讲说，伊讲赤身裸体，伫咱内面，咱身躯内面所有诶，咱诶荣耀诶时阵，咱无迄个见笑，无迄个歹诶感觉。所以你看到，伊伫遮上帝创造性诶时阵吼，这个性爱，这个吼，上帝创造是完全诶，是水诶，是纯净诶。你也看到上帝怎啊设计咱的身躯、咱的身体，所以你看到伊伫遮，伊创造的时阵，咱的人有咱的软弱，但是并无感觉到见笑。所以你看上帝创造人了，也交上帝创造教会相像。你看到当咱交三位一体沟通的时阵，你直接就真明显的当人看到说，上帝爱交咱有关系，上帝爱咱底下有咱的软弱。但是未讲说，但未见效，无感觉到见效。了伫圣经讲，耶稣推咱死的时阵，唔是讲咱救咱，伊也阁推咱的见效，而帮杀伊的性命。所以你看到，当耶稣死的时阵，伊将罪拍赢了，伊将罪推走，所以咱的见效就无去了。所以当人犯罪的时阵，这个见效就进入。所以当人犯无罪，耶稣赦免咱的罪的时阵，就将这个见效推走。所以你看到在世界中，为人啊无注意犯了罪，所有真罪见效入来到因的人生中间。你再不伫性内面吼，有两项代志，咱普通大家人拢相信的。咱来看，看世界一看性是啥物啊？看教会对性的看法是啥物？头一项就是讲说，人看到讲性是上帝，将性当作上帝。有真侪人将性看作是最重的、最重要的、达项终极的，大家人拢咧追求这项的。现在有真侪人伫教会外面、伫教会内面，拢是安尼的。有人将性当作是一样真重要，可能真就上帝，我着去追求，我着去找。所以你看到有真侪人就，你看到伫经文的时候，会看到说，咱的心呢是将要寻求性，甲咱咧寻求上帝呢。你看到伫咱这个社会中间，即阵现在文化拢是安尼，电网内面有真侪手机的物件，拢有法通等你看到。因为跩个缘故，有法通帮助咱，等咱爱寻求伫婚外面，佮爱行性的代志。所以你若问真侪丈夫男的时阵，你问伊，有个人会讲说，性是我唯一第一爱咧心切，甚至我看，所以讲看到一本册，伊讲呢是这个丈夫所需要的，但是伊讲头三项伊所需要的，第三项就是讲性，男的非常需要这项，伊甚至讲这个是男的第一基本的需要，我无认为这个是对的，但是当你若开始将性排第一的时阵，将伊可能交上帝杀伤的时阵，这个就是讲说，这个你有时阵，这个是我第一基本，我第一爱，这个有法通满足我的，这个是我所欲。所以你看到，那是安尼的时阵，伊有一个真大的破坏性，会影响咱的家庭，影响咱的文化。这样代志唔是新的，从早以古早就已经有了。你看到哥林多教会的时阵，个吼，这个哥林多教会以前的时阵是这个。真对性真啊，真重要，看性真重的一间教会。伫高林的所在呢，因伫遐因有庙哦，内面有基督。恁伫遐无因伫遐，因去到因的庙的时阵，讲是交庙内面的基督行性，进行性交的代志。所以像保罗特别提到，就是因为高林多的教会呢，伊伫遐因。对性非常的活泼，伊伫遐公开咧谈论这项，公开咧犯奸淫淫乱的罪。所以先给伊食《哥林多前书》第六章第十三节，因伊讲，伊说食物是为着百多，百多也是为着食物，但上帝要叫这两项拢毁坏。身躯唔是为着淫乱的，乃是为着主，主也是为着身躯。而且保罗咧讲啥？保罗意思是讲说，伫哥林多的教会的时阵。在他们的社会里面，他们的文化都就是这样。我说你百度要你就开始吃，你就去吃、我如果爱行性呢，我就去行了，因为我要我感觉爱做嘛。所以在这里我没管后来的后果会怎样，因为我唯一我所要的，我的目的就是要得到欢喜，要得到享受，得到满足，所以我就在那里去行性，去交人乱来。
对来讲，看咱咧行圣，咧行圣嘅代志呢，看咱亲像因咧食哩真自然嘅将代志。所以伫遮，保罗就开始来直接因解释因咯，讲说咱做一个信徒，咱唔是，咱袂做哩以安尼来行，咱袂做哩行即款嘅代志。虽然这个是哥林多教会伊伫外面做外邦异教嘅文化，但是咱基督教，咱信徒，咱袂做哩安尼。因为真明显呢，咱的身躯唔是要叫咱底下惊凌乱的代志。而且特别讲咯，伊讲是身躯唔是为着凌乱，乃是为着主，主也是为着身躯的。你知无？伊底下就将这个婚姻、这个性的代志给提高咯。咱在底下，因为伫罗马文化的时阵，伊将女人呢，假做一个可能是项物件呐，这样一个物，一个物件。我咧特别讲说，咱做基督徒，咱唔是安尼，咱也袂做安尼做。女人呢？唔是看咱食物，你要你就该食，你唔你就无你就停，这个并唔是安尼。伊底下正面听讲说，人呢，上帝创造人是以上帝形象而做诶。等你刷落去，我阁讲较深诶。头像这个以性为上帝诶文化呢，伊对人诶影响是啥物啊？你知无？这个性诶代志，行性跩色情诶代志呢，伫2008年有一个统计哦。美国伊所卖跩色情嘅物件，已经卖560亿咯嘅美金。但是到即阵，伫2019年嘅时阵，是1000亿嘅生意咯。所以你看到伊偌大，伊赢个苹果，甚至美国篮球队伊跩生意合起来，伊也佫比伊佫较赚佫较侪钱。所以你看到跩色情嘅代志，跩色情嘅影片，已经真普遍咯。你那些取者，按手机取者，你就有法咯。所以当咱醒起来的时阵，咱已经发现着将代志伫咱面前，但是跩是唔应该的，你知无？因为跩的原因呢，当咱带着真侪社会的问题，当咱将性当作是上帝的时阵，就真侪代志连贯性的反应会来咯。你知无？跩种诶性教育的问题，伫菲律宾真大真大问题。你知无？现在有法有个最近应该能够个先有一个法律下令来关于高种诶。性教育的问题，伊要来防止这项，因为你听无，阮阿姊伊一个所在，伊咧做工作的时阵，有真侪少年的女的，真早就已经大神了。你知无？有个人真想就交真细汉的，真幼的囡仔，就交伊结婚。你知无？这个现在已经是一个罪了，已经有法律在定义了。你知无？即阵已经是2022年了，咱的国家现在才有出这个法律出来，讲说咱袂做咧安尼。所以你看到，所以人将性当作上帝的时阵，底下真乱来的时阵，这个就这个连贯性的反应，对咱的世界、对咱的文化有真大的毁坏性。所以你看到，伫跩真侪性教育的时阵，底下来买来做来顶当的时阵来行，一款的唔对的时阵，无世咱看到这世界，可能亲像无帮衬咯，无药通医咯，但是唯一的方法就是当因啊拄着基督。就咱基督教则相信说，人、男的、女的、大人、囡仔，拢是以上帝形象所做的。所以咱就伫遐来尊敬伊，伫遐来保守伊。所以你交你的配偶、你的囡仔，拢是以上帝形象来做的。所以真明显呢，你若有一款的看法的时阵，你对世界性关于性的研究就无同咯，看法就无同咯。因为你来唔是要用人。乃是要来服侍人，所以伫遮，关于到性也是安尼，咱唔是要来用人伫性方面，乃是要来服侍人。所以你知无？即款的生理的时候，真侪人伫遮，变做伫遐是受害者，真侪拢是受害者。所以你看到黄甘霖，还是婚前的性行为，跩拢合起来，拢是因为恁拢将性当作是上帝的原因，所以才有跩代志会出来。我无管啊。无管是怎啊，我要去还甘霖，我无管这个是不是会毁坏我的家庭，因为伫遐我已经无欢喜咯，所以我就按你来做。特别另外对单身的，也阁未结婚的，有时讲说我爱行性咯，我无爱阁等咯，因为这个是爱我家己爱得到欢喜，爱得到爽的，我爱得到，所以现在我就要伫遐要行性，要得到性的。底下虽然咧看到有真侪款的统计，已经讲到你所那安尼做真侪款的研究，关于性、关于婚前的性行为是歹，但是咱有缘来做。虽然在婚前会行性这样代志的性行为是歹，但是咱有缘要做。
原来想说这个是唯一咱爱做咱爱得到的，有时阵来想说这个比上帝更加贵咯，我需要伊，我要伊，所以底下咱违背了上帝，行了上帝叫咱唔通行的，这样代志非常艰苦做。什么原因？因为当你开电视，你伫街路咧行，你开你的视频的时阵，你开你的手机，有真多海报，拢是充满了性的代志。在哥林多前书第六章第十二节，保罗安尼讲说：凡事我拢有法通行，但唔是拢有益处的；凡事我拢有法通行，但无论将代志，我拢未受益的曲折。你知无？伫这个外邦的社会，这个是人拢会接受的。伫保罗所讲的时阵，但是咱做基督徒的时阵，全是会做你做袂，全是对无？虽然社会接受这样代志，这个会帮助咱的灵魂袂？会帮助咱的思想袂？伊照保罗讲说，伊讲的时阵，逐项拢会做你做，但是并无逐项拢有法能荣耀上帝。咱毋是要被遮物件来控制呢？干哪呢？因为主耶稣是我的主。所以我无要学习，无要效法，像高林多教会安尼去做，因爱行性就去行。我是要为着基督，为着主来做，我的身躯是属上帝。讲我活着是为基督，我若死我就耶稣了。所以你才真明显，这个不是孤单关于性的代志，这个是讲说你将你完全归心归个人底下奉献等主。所以咱大家人拢都经过这项，甲咱亲像高林多前书第六章到。第十二节也是讲诶，咱大家人拢着体会到这样。马丁路德讲，我说无管你的心，你的心呐，画着伫啥物，你的心所切记为啥物，迄个就是你所依爱的，这个就是你的上帝。伊伫遮讲说，这个叫做伊是一个实用的神，这个实用的神的意思就是拜偶像的方法是这个偶像，是这个自私的。等咱问咱家己的时阵，咱是在需要啥物呢？咱伫咱咱做一个人诶时阵，当你讲说你所需要是虾米，你应该是有法通回应，就是我所需要、我所爱是上帝，是上帝诶同在。就是你看到，照圣经所讲诶，咱将事实、真实诶，该交换以诡诈、骗、无影诶话、无影诶代志来换回真实诶。所以伫遮呢，咱将咱诶钱财、咱诶官兵、性诶代志，也做咱实用诶上帝。要看到，伫社会，伫种个视频内面有真侪项呢，怀喜爱，怀我给你起一个心点赞，迄时阵怀就是你所喜爱来代替了上帝。就咱所爱的遮物件，拢是短暂的，无偌久就无去咯。你看到有可能你是咧换迄个啊彼得币，你咧摕一个彼得币的时候，你想说你即阵有1000亿、10000亿的钱。但是忽然间，隔日就隆重无去了。你就不这个社会呢，让咱有真侪物件，但是跩物件拢无法量，让咱得到满足。伊是不过骗人，可咱等咱有一个实用的上帝，但是并无影的实用的救主，并唔是的。马丁路德底下特别提醒人，讲说钱财咯、官兵咯、性咯，跩拢无当用的，但是跩拢会控制人的。所以咱就伫遐，就看向咱的基督来看，将遮物件放下，唔茫阁找求遮。所以伫遐，咱将性呢提高，阁也变作一个实用的上帝，一个主的时阵，咱就变作非常的自私咯。但是这个就是现在家庭所时常拄到的问题。所以遮证明就是，遮是关于啥物啊？这个就是正做是隆重是关于到我，只有我，逐项拢是我，无遮物件唔是我。伊拢是关于我，干你去教会啊？所以你听你去教会，我说我去教会，我要听一个真好的讲道啊！伊教会设备也好啊，我伫迄间教会有一个真好的停车场啊，所以拢是因为我，拢是因为我。但是当我中，我用我单身的时阵，你问的时阵，你的女朋友还是男朋友怎啊？无啊，伊真少咧交我联络啊！你看到，所以拢是关于到我最中心。比如说，咱开始将这个我退走呢，咱开始侍奉别人呢。等咱开始看重人呢，亲像上帝怎啊看重因的时阵，啥物代志发生，咱就底下袂阁自私咯。但是等咱将心底下提高啊，阁看咱亲像一个实用的心的时阵，咱就底下变作非常的自私。在咱的家庭内面，在咱的社会内面，底下咧说的时阵，就是自我中心，拢总是关于到我那点，我需要这项。真艰苦是咪就是，你会看到真多
我记用个教会领袖底下跋倒，你会看到底下当伊家己家自己的时阵，当伊底下咧犯罪的时阵，你咧讲啥呢？我说我需要这个，我需要罪，这是为着我诶。当咱将这个性呢提高，刚刚咱真就是咱的实用的心的时阵，咱就底下变做主事，所以咱就特别为这个来思想。有可能你无将性排第一做你的心，但是当你将钱还是用别项排第一的时阵呢，什么代志发生啊？你就开始变成非常的自私了。当你将钱排第一的时阵，你会讲大项拢无够，我也阁是无够，也阁是无够。你就会叫别人比的时阵，我也阁无够好呀，我也阁无够啊，因为你将钱做你的实用的上帝。保罗讲伫希伯来书第十三章。第四节也是讲，人人拢应该尊敬婚姻，婚前也无必拍安针，因为上帝一定审判淫乱甲行奸淫的人。我真爱这个希伯来书，因为这个作者呢，伊将婚姻咧提高提啊到第一关嘅，所以伫遮伊证明啊，当然我说，咱着尊敬女诶，尊敬婚姻人，甚至伊将这个婚姻嘅层提高起来。叫咱就清气，唔通肮脏。你就底下保守伊，等于纯净。为着咱来讲，底下我的性行为、我的冲动呢，是为着这个人呢。所以咱猜不？咱现在呢是将人当作一个性的物件。当咱看到人的时阵，可能将伊当作性物件那点，伊就底下来服侍我。当保罗当基督开始讲出来的时阵，伊将咱提高起来，当咱讲咱是以上帝形象来做的，咱就伫遐尊敬，咱就以基督的听来叫咱三人三甲活三甲相处，咱无伫遐来用人，无伫遐来操纵人。你伫遐有真侪人说，我恁基督徒恁对恁讲到性的代志，我已经过时咯。已经无人咧惊是这样代志咯，但是我底下人讲说，咱基督徒看到性这样代志是假事诶，我底下讲无影，咱基督徒是进化性诶，是咧进步诶，因为人以前将性将人看作是一项物件，你看伫创世纪诶时阵，庙就内面就已经有记录咯，有这样代志性诶代志真早就有咯，是将人当作是一项物件。在哥林多的教会时阵，伊的庙就已经有记录了，所以从早以前就这样代志真久就咧安尼做了。但是你着知，当你将一个人当作是这样物件的时阵，迄个才是过时的，迄个是旧的代志，从早就有诶了。但是你着知，上帝看伊性的代志呢是进化的，唔是安尼，唔是将人当作是这样物件的。所以伫古早的时阵，当人听到的时阵真奇怪，今日咱那着底下来尊敬富人呢？哎，那你那就底下保护跩人啊，因为咱相信，因唔是一项物件，对不？男的、女的、大人、囡啊，跩拢唔是物件，因是人类，伊是人。就是在古早时阵呢，伫啊保罗点前，伊底下叫你就开始尊敬人咯，底下看伊唔是一个物件。所以咱现在有真侪人讲说，两千立立年咯，你的思想是旧的，是。开始咯，应该唔是，我就特别讲，即阵哦，咱做基督徒，咱这个时代是新的咯，所以咱将人看起来是着尊敬人诶咯，唔是像以前安尼看法。咱基督教诶教导是将人提高，你着尊敬富人，人你着听你诶家庭，听你诶婚姻。所以底下我爱做一个基督徒，所以只要你看到咱基督教是讲说，你着听你诶富人，人你着保守你诶家庭，你着看顾你诶婚姻。这个就是将人提高起来，这个当这个基督教的话呢，也水的叫别人无相的。我们来进入第二点的，就是破第二点，别人拢所相信的是讲说性是一个肮脏的物件，这是将真艰苦心的代志，因为伫教会之上拢将这样看作是安尼。等下讲到性的时阵，你大概想说哇，跩是肮脏的，甚至咱唔敢讲。我伫教会长大的，因为每一摆咱讲到性的代志呢，只有一项就是讲说，咱唔通惊性的行为。可能就像我摕一个手机等你咯，啊，你讲我这个是一个新的手机，啊，就特别啊，你讲咯，这个手机内面有这项有那项，你也袂做你创这项，袂做你用这项，这项也唔通，那项也袂做你。但是你无特别甲我讲，这个手机的用途是啥物？但是再无咱无国甲人讲说，伊的设计是啥物啊？可能亲像性咧，咱伫教会内面咧讲的时阵，无将这项端出来。人讲
上帝设计圣，但是上帝无设计肮脏的物件。咁你若讲圣是肮脏的，上帝所创造的每一样物件拢是水的。这个圣，上帝所设计的圣，是世界将伊拍败、将伊毁坏去的。所以咱就伫遐真实的注意来讲这样代志，就中心的来讲，这个是着。公司是着以敬虔、以基督为中心、健康的交谈来讲到圣的代志。咱就真实来交为这样对白来交谈。所以，但是呢，恁也是着来讲，叫恁牧师来叫恁三个谈论。我真欢喜，我伫一个用个真开化的教会底下长大，我有讲到这样。特别我要结婚以前呢，又请导师来教我，来教我。我就底下来讲跩代志，咱做夫妇的。丈夫叫夫太太，恁也是着来讲，我要怎来服侍你啊？要怎来侍奉你啊？要怎来听你啊？就是咱这个交谈，咱大家人拢着需要的，因为性会影响到咱的文化，影响到一切。为什么咱做教会有时阵，咱着注意教会唔通做的什么的是外面，诶，唔是内面，唔是关于到上帝的心。你说无咱教会时常所讲着、所听着、所想的，是大家拢是袂做。你说无唔通安尼，唔通安尼，这个袂做哩。我望三金，唔通三合出去也危险哦。拢是跟你讲，大项拢袂做哩。你说无咱安尼的时阵，咱所培养出来是对性的看法是唔对的。咱就无法能交人有一个对的沟通。咱应该是着以对对的方法来交谈，来培养一个真健康的关系。跟安尼，因为咱大人知影说。性是一个肮脏的物件，咱底下注意到外面的，我说你讲袂做，向袂做，并无该讲说这个对的，也上帝的心意是啥物？上帝的心意是啥物啊？但那讲到性的时阵，上帝的心意是啥物呢？你像我等我讲帮助我真大，就是讲说，等你讲到属灵性的健全、的清气、的纯净的时阵，啊。有两项同样看到是关于到热心的，你若真是非常热情交纯净呢，这两项若分别妥适。当你底下呢非常热情热心来听主的时阵，你唔能够讲到要什么纯净，自然这个人会纯净。所以当这个人若真是非常热心来听主的时阵，非常热情来侍奉的时阵，伊我就知影伊对纯净的代志是真注意的。所以底下咱的教会呢，咱的教会的周围应该是着等人清楚说，咱着底下就是有法通等人热心来听主。等你热心若愈大诶时阵，你就也紧就会在纯洁纯净诶物件，你就会晓。等你底下讲说，咱一个人着纯洁着纯净诶时阵，你真自然诶，你会讲到一个人是热心听主诶，伊是热情诶，伫对主诶事工。这个若出来，大项拢好势。所以底下性是啥物啊？性是上帝等咱的礼物，性不是上帝，性也不是肮脏的物件，性是上帝等咱的这个礼物。既然是上帝等咱的，咱就会晓要怎来用来享受伊。伊就讲说，因为安尼人要离开父母，甲妻子联合，两个人成为一体，这个是第一水的婚啊，结婚迄阵的礼物，这个是上帝等咱的礼物。底下伊讲说，咱要离开咱的父母，要底下交咱的妻子联合，该换咧。咱底下正做一体，甚至虽然咱是赤身裸体，并无感觉到减少。你知无？性是上帝等咱的，是永远的，要等两个人合为一体。你知无？性有真侪效果，伊有好也有歹。有一个作家 Albert Moller 愿意讲。伊说：“人类是性的生命，性是人生存在的一部分。性的生命，咱做人，咱要用咱的身躯来伫遐荣耀咱的上帝，来听咱的上帝。而且，咱做丈夫的伫遐伫婚姻内面，也彼此相听，彼此彰显咱听别人，咱要怎啊让伊来欢喜，要怎啊伫遐。”来活出来，性是上帝等咱的礼物，上帝爱咱底下来享受，但是咱着伫婚姻内面来享受。我前面说咱做夫妇的，做结婚了的，着底下彼此来服侍，
在婚姻里面彼此来坚固，伊要让恁正性，并且要让恁欢喜佮快乐。当你看到世界所有因由的时阵，你就有力的，有力量，有法能开讲说无灭，有法能拒绝因。所以伫遮，你就有法能讲说，我对我的配偶讲说，我要全心全意的，将我所有性的精的力量，伫遐献给你。只有你才有法能摕到，无别人有。这个灵命是一个真水的，是一个真有力量的。你看到《哥林多前书》第六章第十六节，伊安尼讲：，假唔知影甲基督联合的时阵，便是甲伊正做一体嘛？因为主讲两个人要正做一体，犯着婚外情的后果是啥物？保罗就明显来讲说：，你若交一个基督联合的时阵，你就甲伊正为一体咯。所以伫遮，你看到伊讲说：，你行了的时阵，恁两个人就合为一体咯。所以伫婚姻当样也是安尼。所以伫遐，当你伫婚姻内面的约里面建立的时阵，当恁伫遐三甲伫遐合一的时阵，你就有法能健康恁的婚姻。所以伫遐，咱的性的行为是有效果的。你伫遐来竞选，你要伫好的，还是要伫歹的？你知无？你若这个性的行为是伫一对夫妇内面，当因两个两体合为一体，会当恁伫遐健康。我就写一本册关于这个，而且我说恁底下来读，因为我相信大家人拢要学习，因为因要等咱两个人正做一体。特别你做做单身的，也未结婚的，你就注意听。但是你做单身的，你若交人行性迄时阵，伊就将你甲别个人合为一体了。所以你看到上帝特别甲咱讲说，你唔通安尼做，因为你若个安尼做诶时阵，你就交伊合为一体咯。你若伫婚外诶时阵，也无婚约诶时阵，你就无法通安尼做，就袂做你安尼做。干那是呢？因为伫遐婚姻内面，伫婚姻内面，你若伫遐交一个人合正做一体诶时阵，是等恁两个会搁较坚固，恁两个联合起来。但是若伫婚外诶时阵，你就交迄个人未交伊结婚以前，你已经交伊合一咯。但是你若伫婚外的时阵，你若行安尼，你就犯了罪，你就未得到祝福。上帝爱你伫遐享受性，是上帝怎啊设计的性的享受法。你未了以前，我爱鼓励咱大家。我相信咱有法通讲搁较深的，搁深入的来投入的来讲跩代志。但是我毋望你伫你的家己的教会内面有法通开始做安尼的交谈。我相信上帝一定好的给咱，同样在这个方面特别性的代志，我是希望咱有法能将这个看法接受起来，因为这个是上帝的看法，等咱这个真水的婚姻的代志，咱就来学习。希望说咱底下有法能底下国家的彼此三听，等夫妇合一底下等教会有一个真好。环境，在为在座每一位来祈祷，特别有真多有婚结婚了的夫妇伫遮，有可能即阵有开始就开始来讲咯，甚至伫遮行伫咱的心中。所以我就问说，你伫遐我能行出上帝怎啊为你设计？所以伫遐我能行出来是第一水的方法来服侍咱的配偶，咱阿头啥个祈祷 ？Lord, I just thank you for everyone.Lord, I know this is a topic that's rarely talked about, but something that we need to hear. And I pray, Lord, that as we start conversations about this, Lord, we would appreciate all the more how you've designed this for us as married couples. And even for singles, how it's designed for them to look forward to such a beautiful gift from God, a gift that unites marriages and couples together. So I pray, Lord, that we would use this gift the way you want it, that we will not abuse this gift. Lord, and I pray, Lord, even for our kids, Lord, that in spite of all the temptations out there, as they get to see God's design, they will not even be tempted because they will know how powerful this is and how this could affect lives and relationships. And so, Jesus, we come to you today.Lord, we ask, Lord, that you would make us holy and pure in this area and make us passionate about the things of God. Lord, even as we
come as a married couple, Lord, I pray, Lord, that we will have a healthy sex life. Lord, that you would bless every married couple represented here in this online church. Jesus, come, and Holy Spirit, come and do your work in our marriages today. Lord, we speak life over everyone. We speak the joy in marriages today. In Jesus' name we pray. Amen. All right. God bless you guys. Thank you. And I do hope and pray this has blessed you. May the God of hope touch you with his love as you place your trust in his Son. May his gentle Spirit fill you with his joy as you walk by faith in what is done. May his peace follow you in believing as you find sweet release in receiving. May your life overflow and abound as his Spirit fills you inside. May you know his power every day of your life as you trust in him now to provide. Simply rest in him.